这是当天晚上11点半左右，那个大体车接。新冠肺炎第19例感染死亡的白牌计程车司机遗体送进殡仪馆，已经在2月17号火化。什么时候离开？到17号的中午左右。你至少要让我们知道啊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是第一线人员。司机人走了，载客用的银色休旅车还停在马路旁，他就是开着这辆车载送台商。1月22号，他返回台湾，然后就搭了我们这一位案19他的一个车子。22号当天，这名浙江台商搭飞机从清泉岗机场入境。台商下飞机之后，直接搭上死者的白牌计程车。在移动的过程中，这名台商就咳嗽得相当严重，疑似就是在车上的时候把病源传染给死者。从清泉岗到彰化市区，车程大约23分钟。司机和台商在密闭空间相处了近半个小时。印象中有客人是说他要赶着去台中接客，所以他急着要换轮胎。不止载客前到车行换轮胎，死者也曾经到诊所、医院8大行业载客，中港澳旅客、台商8大行业的客人恐怕都是接触者。过往死者常出没的地点，统统大动作消毒。曾经接触的对象人心惶惶，就怕自己成为下一个病例。而疑似为感染源的台商，因为检验呈现阴性，目前先自主管理，持续追踪。记者陈水公益的詹景成台中彰化采访报道。